这新竹宜兰分署今天举办不动产拍卖会，其中一栋位在基隆七堵山区的两层楼透天厝，这建物总面积是111坪，一拍底价163000元，其标价创基隆地院透天厝史上最低价，吸引了许多人来投标。而拍卖会的开标的时候，还罕见出现了两位投标人都出最高价200万，最后是以235万拍定。两位已经决定好了吗？拍卖会现场被来投标的民众挤得水泄不通，很多人锁定的就是位在基隆七堵山区的两层楼透天厝，建物总面积111坪，一拍底价才163000元。由于起标价创下基隆市法拍透天厝史上最低价，开标时还罕见出现两位投标人都出最高价200万。现场加价后，由林姓男子以235万拍定。总共来了21位的投标人。那其中出价最高的是两位，以当场增加价格最高的林先生235万为今天最后的拍定价格。也要去后面的后续的要去协调，还要花很多的心力，还要从来路的部分要整个路都要先修，然后电。因为我本来刚开始我也实际走访吸引抢标的透天厝，可以看到入口处大门紧闭，从门口走到透天厝粗估要半小时的脚程。建物周围地面长满杂草，门窗大多也没有安装，屋内地上则布满杂物。当地里长表示，自从要拍卖的消息曝光，近半个月来几乎每天都有好几组人来看房子，每天都差不多有十几组。大家从网络上知道消息之后，已经有上百组的人过来看过了。觉得以这个价格来讲，以你们这边来讲很贵。不过这栋房子只有建物使用权，没有基地所有权，屋主经营农场不善，停业多年，公司欠缴基隆市税务局房屋税35000多元，所以才被法拍。记者欧荣彭耀祖基隆报道。